Hello，今天是九月二十五号，星期一，我们都没有做工，等着今天晚上要去呃催生了，心情紧不紧张？紧张，紧张还是紧张。<laughs> 现在是九月二十五号八点十五分，嗯、所以现在我们准备要过去医院，说你准备好了没有？会不会很紧张？<laughs> 很紧张。对，okay, 放松就对了。啊。 怎么你的心情？很紧张，越来越紧张。去医院都是他们来着，嗯，这次是我,我，我自己，我好紧张。耶、yeah!！现在是二十五号十点半，现在在回在家的路上。刚刚医生看了，医生讲什么？医生讲已经有开 E C M L，所以。 呃，今晚回家好好的睡觉，明天早上就可以去生了，不用放药。太好了，所以就是不需要催生了。不需要。Hello，现在是九月二十六号上六点三十分，嗯、我们准备去吃一个早餐，然后就要过去都德恩了。然后你现在感觉怎样？嗯、有很痛没有？还好哎。不会很痛啊？不会。感觉很好，像我们吃饱了就去生 baby 喽。 现在是七点五十四分，我们已经到德恩了。现在我们要准备去他的产房，<张>可是看一下，<张>其实今天星期二也是还有很多人在排队。 Hello, 今天是二十七号早上八点，我太太已经顺利的在昨天下午三点五十分左右顺利的产下了我们的宝宝。本来预定好的是要呃自然生，但是呃到中途因为有一些小状况没有办法，所以医生建议是转去做一个开刀。开刀出来，我很健康，然后体重是三点九。医生也说，可能就是因为这个三点九 K，所以。 没有办法很顺利的呃自然产下它，而且还是第一胎，说我们也不想要 take 这个 risk，所以就转去开刀。因为我去呃送早餐过去给他吃，等下去给大家看一看宝宝、哦。 抽烟喽！喜欢我的影片，记得点赞、分享，还有订阅我的频道哦！